看鸟妈怎么喂小鸟的。老二又飞出来吃豆角叶了，咋这么喜欢吃豆角叶呢？昨天有一个网友留言说想看鸟妈妈是怎么喂小鸟的，他看到小鸟的嘴巴是弯的，所以很好奇鸟妈是怎么喂小鸟的。他让我拍一期鸟妈妈喂小鸟的视频，今天被我拍到了。感兴趣的网友可以看一下喂小鸟的视频，在后面，请耐心看一下。老二飞回来了，这嘴巴吃的这么脏，还回去浇粮了。重新给它放了一点蛋小米跟大白菜，每天换新鲜的。吃奶了，奶也是换新鲜的。老三你也想要是吧？来。一直有网友问我喂的这个是什么奶，我一直用的都是 A21的，挺好用的，他们很喜欢吃。你怎么跑出来了？不孵小鸟了？老二又在喂老三了。鸟宝宝吃的食物非常安全，它是经过公鸟喂给母鸟之后，再由母鸟喂给小鸟的，所以小鸟吃的食物是非常非常安全的。鸟妈开始喂小鸟了，看鸟妈是怎么喂小鸟的。它是先把小鸟翻过来躺着，然后直接嘴对嘴喂下去，一点点慢慢的喂。它很细心啊，它把嗉囊里的食物吐出来，一点点慢慢喂，喂得好饱了，嗉囊都鼓起来了，它还在喂，嗉囊都比鸟头大了。它回过头喂这只大的了，它自己喂5只小鸟，真不容易。它飞出去了，拿出来看一下，今天又出了一只小鸟，这只小的就是今天出的，我还以为最后一颗鸟蛋是凉了，没想到还是好的，很奇怪，后面这3只隔了5天才出来，这2只出壳9天了，开始长胰管来了，长得很好，没有什么问题，放回去了，不能打开太久了。老三回来马上就孵起来了，生怕小鸟着凉了，关上了。下期想看什么？评论区告诉我。